我是阿佛星球游戏世界的主宰者 Bilibili， 我的使命就是探究地球人和谐相处的法则，化孤单为狂欢的秘诀。听说他们是这个地球上公认的两枚灵魂段子手， So 和我一起完成这个使命吧。北张不慌不忙，怎么又碰见你了？对啊，我就是为了避开你啊，我就是不愿意再跟你工作了。哎呀，你逼我干嘛？我有工作剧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说，我在拍杂志，我拍着拍着就被吸过来了。哎，我也是在拍杂志啊。Welcome to the Game World。啊，我是 Hi-Fi 啊，你说什么呢？你说中文。我是这个虚拟游戏世界的主宰，我叫 Bilibili。嗯，我们将接受成双成对的任务挑战，如果能完成，就可以顺利返回到现实生活中；还是没说完不成，就可能一辈子留在这里。有一个问题是，咱们想走吗？也不一定要走，就待着嘛，挺好的呀。咱们现在已经家产万贯了，是不是？家产万贯了，是不是？这么这工作这么忙，难得清闲的吧？有游戏机，来来来来对不对？你看，来啊！王慧没有币啊？还没有币啊？没有币，给他秀。嗯。你给我坐上面，你来，老司机带带我走，自由的飞翔，老司机带带我，哎呦！让我玩累了，十个小时了，让不让我们回去？多少给我饭吃吗？你们服软了是吗？啊，那行，反正你先说你要干嘛吧。看看你们面前的这块饼干啊，它就是你们的任务触发道具。未来的每个任务中，系统都将自由分配两个人来到你们面前，你们需要按照任务设定去建立他们的关系，让他们成双成对的吃下饼干，回到原来的世界。哦，加油吧，年轻人，干吧的。嗯，不想玩行不行啊？咱们就是来外星促销的，你试试，你真的是。别饼干，你扔给我，你扔给我。怎么还在我手上？哎，奇了怪了，这。给他扔了。这回手里没了吧？没了，这回手里没了。你看我。都在我这儿啊！哎，有字哎。蓝莓树莓是一家，雪浓饴水洗刷刷。一什么一？他俩在一块了。哎呦，怎么打人呢？哎，我跟你说，该躲开！哎呀，这躲开点！哎呀！知道为什么要把你们俩分开吗？因为这样我们就可以站中间。哎，你们两个是怎么回事？你干嘛要这样拒绝我呢？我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呀。我一看就不是什么坏人呀。让我牵着你的手，这样就算闭上眼睛，你也不会迷路的。无聊。哎，小妹妹，我跟你说，哎。我真的很花，还不跟我说呢？我真的很花心，那是因为我喜欢每一面的你。如果说我这儿是一片荒漠，那你就是我的玫瑰。长话短说吧，我喜欢你。为了遇见你，爱情怎么能如
俗儿戏，爱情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是感觉，感觉到了，他就来了。嗯。没感觉，没感觉。他对我没感觉，没感觉。我对他有感觉，没感觉。想相亲的话，就要看 VCR。Hello， 我叫张凯，今年24岁，江苏南京人，大学本科毕业。我平时不抽烟、不喝酒、不泡吧，是典型的三不青年。爱好是听音乐，听一些乡村音乐，以及看看书，比如说《挪威的森林》《大兴安岭我的家》。我自己创业，有一家自己的公司，很多人喜欢称我为叫黄金单身汉。我真的不觉得拥有一间市值超过6亿的公司是什么值得炫耀的事情。也许你可能会觉得我没有情趣，但是我却可以给你安全感哦。现场的女嘉宾们，你会选择我吗？我觉得你特别有趣，真的。我跟你说啊，我也喜欢乡村音乐啊，我也喜欢挪威森林，我还喜欢大兴安岭我的家。我觉得我们俩特别有默契。大眼看到你啊，我就觉得你不是一般人。加位了啊！但是，非诚勿扰不是还有一个 VCR 吗？还有一个 VCR， 对啊，行了，那就再让他看一个 VCR， 再看一个 VCR， 好，再看一个 VCR 啊！也许说出来你们都不会相信，我人生最大的愿望就是让我们一家人团圆。大概15年前，我的人生遭受了巨大打击，我唯一的妹妹走丢了。这么多年以来，我们全家都在找妹妹，但是至今都没有找到。我的妹妹叫张璇，今年应该有18岁。哦，对，我妹妹走丢的时候，脖子上还带着一块妈妈祖传留下来的玉佩。我一定要找到我的妹妹，你愿意陪我一起吗？我的女嘉宾。你在找妹妹？等会儿。哦，你妹啊，找你妹啊，对啊。我妹妹走失的时候，那块祖传玉佩，我给你们看一看啊。就是这块啊。哎呦，几千年了，几千年了，几千年了，春秋战国。问吧，您看看那块玉，怎么回事？我也有一块一模一样的。也有？不可能。真的，我没有说过。你看。哇。我去，怎么这么假？是你妹啊！妹妹，哦，我以为呢，那句话叫“蓝莓树莓是一家，血浓于水，洗刷刷”，已经告诉咱们了，让他们慢慢玩，我们先走。妹妹，谢谢，谢谢。走之前啊，要吃了这个饼干，吃了饼干才能回去，不吃不能回吗？不能回。为什么？我们两个就已经在这待了30多年了。哎呦，对，我们在这出生的，所以说啊，你们两个得吃这饼干才能回去。如果说你们想也不想回去了，就不吃。月亮伴我。接下来邀您收看很硬很硬的广告。哦，哦，奥利奥烧麦，美味成双。完成了，虽然没有呢促成一对情侣，但是呢认了一对亲戚，是吧？对呀、啊，也算完成任务嘛。对，跟那个口号是一模一样，都完成任务可以回家了，对不对？回家吧，回家吧。你们现在还不能回家，这一切刚刚开始，下面将开启第二个任务。有几个任务呀、啊，大哥？哎，这是哪里啊？哎，这头发漂得好看啊！我好想漂这款。这好看，我这个、哦、这个是个文胸啊！哇，小萝莉好美丽，小萝莉好美丽。明明是个男的，非要装扮成女的。哇，你当我们看不出来这么明显？不就是个男的吗？对不对？对呀、啊，哇，挺好看的。哎，这个妈的还要，我好像蛐蛐一样啊！妈那是啥各种嘞？整天我想满满街都是美女的海报。哎，美女的海报挺好的呀。没火呀，蚊子玩完的了。可是我晓得，要是我晓得，我会得个那个吧。那别人不晓得了。哎，明明留张女人的脸亏不啦？
哎，我干啥子？你现在干啥子？干水壶了，我又慢慢的搓香木了，我得干啥子呀？这就是东北二人转啊，我太棒了！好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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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玩！我跟你们差的不是距离，是次元。嗯，快讲，快讲，身体里面干啥么子哦？哎，那听懂到底干啥呀？我不啦。玩具啊，为了个假玩具啊，你就这地方在丢。初音就如同大小姐的魏燕一样伟岸，我不许你这么说她的。我的征途是星辰大海。小子，我打死你了！来呀，不要因为我是教化联系我。来呀。哎，我觉得你们俩母女啊，虽然口音已经到这个程度了，那我就把打死也就打死了。蓝莓是梅氏一家，血浓于水还得洗刷刷。那干啥东西啦？那干啥东西？前方高能预警，非战斗人员请迅速撤离。那你喜欢这个不切实际的东西？你够了，就许你骄傲的任性，不允许我放人的自由吗？你们两个知道他的正身是什么吗？他干嘛的？混哪儿的？他是有名的北野武王，曾经带领小区的广场舞战队，在短短的一个星期之内，徒手推车，占领了四片广场，成为有名的广场舞之 queen。天天把我一个人扔在家里边，要不然能变这样吗？广场舞也是一种事业呀，我要是跳得快，忧伤是赶不上我的。你们看，你们看，又来了。他不但不管我，他还得了一种一听音乐就停不下来的病呢。哎呦，还有我的。小扎，你妈不跳，我跳挺好的。对啊，跳舞多好，很棒。为什么就不能呢？能不能？好，不能。这又不是你吗？我不像你妈呀。这个时候要怎么样？就不如跳舞了。太厉害了！好劝。哎，真的，哎，好好劝呢。所以跳舞是有用的，大张伟。对啊。哎。送走了，吃完饼干了呗？你发现了没有？啊，两个人只要相亲相爱，吃饼干就能走。哎，那这么说，只要是亲人的话，咱们俩吃这个饼干，啊、也能走了。对呀、啊，因为呀，对呀、啊。两位，然而 ，but， 但是你们并不是一对亲人。啊、网友都说是啊、哎，咱们俩去办个证吧，不就是亲人了吗？哎呀，没事儿。哎，我有办法了。哦，兄弟，幺九等。还有我的，在一个最爱的人即兴表演，什么时候我们开始收集了底线，说你是在和改变看那些卓越的表演，可你曾经那么爱我，怎么演出细节，我该变成什么样子才能延缓厌倦，原来当爱放下防备后的这些那些才是考验。这个时候要怎么样？就不如跳舞了，走，跳舞。Yeah! 我们俩坐到后面。看了。